这是我一个特别爱吃鱼的朋友教给我的蒜香鱼片的做法。蒜香浓郁的鱼片带点剁椒味，真的贼好吃，关键还简单啊！黑鱼片先按屏幕上的配方加调料，腌制10分钟，然后水开依次下入鱼片，用中火煮至断生就可以捞起来了啊！另起锅油热下入葱蒜，1勺剁椒酱，用小火炒出蒜香味啊，就把鱼片给倒进去，然后继续随便翻炒几下，放半勺鸡粉、白糖，1勺生抽，1勺水淀粉，1把葱花提味，再用大火翻炒均匀，就可以出锅一份做法简单又特别解馋的蒜香鱼片了。还不赶紧艾特你的网址给你做吧！